新台市来看，气象局伫昨暗8点半发布马瓦风台的海上风台警报。目前风台的中心位置是伫高兰皮东南东风的海面上，因为风台往北西滑落，暴风圈嘛已经进入巴士海峡甲台湾的东南部海面上。气象局嘛继续发布海上风台警报，提醒民众今仔明仔载2天，受到风台外围环流影响，东部的雨会较大。台东的南市嘛宣布讲，下晡1点开始停班停课。另外，前2日伫宜兰海边失踪的查某学生早起找到了，也毋过已经不幸过往。透早探到风景较南旁，消防局继续派员到南方学情景观，协寻跋落水的查某学生早起8点半执行空翕的无人机，侦测到人形物体随着海影浮浮沉沉，随后和海影杀到岸边，加速指认都是失踪的查某学生。我们寻获到失联的民众。那发现时已经没有生命的迹象，那后续我们将交由警方办理相应的事宜。随着风台外围环流挖近，东海岸灯影密集，大约1156公里的落基，民众通报落基有漏水的状况。相关单位初步勘查落基漏水的部分伫道路外范围，可能是因为大型继续侵袭落基所造成的，已经先维持警戒范围。那伫国港口那边也开始进行风台准备。外口风影较大嘛，无再有做起来嘛。返乡到礼拜5嘛。到礼拜5。对啊。哦。那我们就利用这个时间整补嘛。海巡单位也伫滨海区域尤其封锁线，抗离看影的民众。气象局继续针对马瓦风台发布海上风台警报，提醒东南部海峡、巴士海峡作业的船只要严加戒备。那风台中心虽然被定入台湾，不过30后半天起。东半部会有较密集的阵雨，大台北地区也会有时好天，有时落雨，天气不稳定，各地也要注意强阵风。风力今天是逐渐在增强的过程，从原本的桃竹苗一直会向南延伸到台南这些地方，澎湖它的风力也逐渐在增强的过程当中。另外，金门也开始要注意到强风。马瓦风台行的速度真慢，目前以每点钟7公里的速度向北行，预计外围环流会影响台湾2天以上。气象局提醒东半部地区要注意低延时强降雨，西半部是高温湿热的天气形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台东县